农具棚里的器物究竟有何来历，竟让人出价100万？这是一个小铲铲头，虽然这个字儿也不认识啊。古玩公司他说是个宝贝，值100万。一只样貌奇特的玉器背后暗藏着怎样的秘密？它又像乌龟又像蛇的，它肩负着重任，象征着什么？力量跟责任，争议性是非常大的。长眼收藏江湖，论剑华山之巅。大家好，欢迎来到陕西卫视大型文化收藏节目《华山论剑》，我是主持人甜甜，欢迎您收看。掌声欢迎文化团鉴定席市场团的各位专家。华山论剑席卷全国的海选鉴宝活动正在火热进行当中。如果您也有藏品需要鉴定，可以拿起手机扫描屏幕上的2维码，关注我们的官方微信公众号和小程序，点击线上鉴宝就可以请专家在线为您鉴定了。也欢迎来参与我们线下的海选和专家面对面的进行交流。本场的所有藏品都来自我们线上鉴宝的品真云鉴平台。掌声有请第一位持宝人登场。您好，你好，请问您怎么称呼呢？我叫张卫平。张先生您好，看一下您带来的藏品。这是一个小铲铲头，小铲铲头，像个小出图似的。哎呦，真的是。那您是怎么得到这个小铲铲头的呢？这个是我在我大舅家看到的。那个大舅去世了，他也没孩子。我就带着我那孩子给他收拾屋子、收拾房子，那没用的就不要了。就是在他那院子棚子里边有个放工具，就是放个爬犁出土的，我看到了。我大舅他经常出去捡破烂儿，完了我也不知道他是捡的还是老爷给的，看到了就我那孩子他说上面有字儿，我说有字儿，我也不知道这是宝贝呀，是怎么回事？就过来让咱专家看一下。反正看着呢很古朴。对，它整个这个铲形的，这是布币啊，也叫铲布，是我们古钱币当中非常有名也很有特点的一种。我觉得您这个藏品很有意思，就是它上边的字很多。我们说这个青铜器一个字儿10万块钱。虽然这个字儿也不认识啊，是。哎呦，这个里边有太多神秘的信息了，我们今天就来把它说清楚啊。那首先，请您输入一个心理预期的价格吧。我们这个是以万为单位的，最小的是0.1是1000，最多的可以输到1个亿。持宝人输入的是100万。为什么估100万呢？这个是我那孩子他在网上问了，就是有个古玩公司，他说是个宝贝，值100万。完了，我还是相信咱们专家这靠谱一点。的确，现在网上的信息过于繁杂了啊，而且特别要提醒我们广大藏友要注意了，他这100万很有可能是古玩收藏的陷阱，并不是说他已经打算出100万买了，只是告诉您可能有这样的一个前景，诱使您进一步的跟他进行接洽联系。比如说，您这件铲布，我承诺给您卖100万，哎，先交2万的图录费，再交5000的这个我们的手续费。您看中的是人家那个100万虚假并没有兑现的承诺。他指望的就是您这25000块钱，对啊，陷阱是防不胜防啊！来华山论剑，我们3方论剑肯定给您说清楚了。好的。决定藏品价值的是它蕴含的历史文化和艺术内涵，请文化团带领我们一起长河谐真。
长河5000年，文明一脉传。这个东西就是如果对的话，它是一个春秋战国时期由空手部向方足部过渡期间的一个货币，有各种称呼，侨足币、元当部。但这枚货币呢，刚才这位藏友想上面写的什么字儿？正面安邑2金，背后是安，安邑是地名，什么地方呢？公元前475年三家分晋以后，魏国的首都在今天山西南部的夏县。斤是什么东西呢？斤是一个重量单位，它在战国时期，尤其战国早期是10重，重量大概是现在的14到15克。这个2斤你可以去测，它肯定是30克左右。这枚钱币呢，我们俗话说还有一段有意思的，叫30年河东，30年河西。这枚货币呢，它铸造于魏国地区，就是今天陕西的北洛河以东，黄河以西。秦和魏在争夺这个河西的地区打了无数次仗，拉拉扯扯。这些铸钱地点呢，在秦占领了后，这些地方就停止了铸造这些平手部，铸造了秦国的半两钱。魏国收复了河西地区以后呢，又恢复了这些地区的铸造，就是在魏占领这段地区铸的是魏国的货币，秦占领这段地区的时候铸造的秦国的半两钱，这就形成了不同的铸钱形式和流通形式，所以就形成了秦魏战争时间的30年河东，30年河西现象。鉴于它的历史文化价值，我给你一个文化赋值。文化赋值已经输入系统了，下面就请鉴定席来辨假识真，请您踏浪而行，有请。这位藏友啊，这是在您舅舅家找出来的哈。对，安邑2金被安，整体呢也符合这个当时先秦时期遗留下来的这种布币的状态，保存的也非常的完好，锈色斑驳。但是这个先秦钱币呢，它现在呢这种仿品呢，其实也是很多的。您这一枚呢，到底呢是真是假呢？经我鉴定。真品。我的个人鉴定意见，这是一枚战国时期魏国的侨足部安邑2金被安真品。那为什么说它是真品呢？这枚钱币呢，从整体的这个钱形，也就是我们所说的形制来看呢，完全符合这个当时代这个安邑2金被安的这个真品特征。然后呢，从它的这个铸造工艺上来看呢，是属于典型的先秦的这种硬制范铸造工艺。华山论著，硬制范是指用坚硬的材料制成的模范，如石质、陶质、铜质、铁质等，主要用于金属货币或微小型铜器的批量生产。与软质范如泥范、砂形范、木范、蜡范等相比，硬制范不仅耐用性更强，可重复使用数千次，大幅提升铸币效率，而且还能雕刻复杂钱文和纹饰，如汉代五铢钱的篆书。硬制范是古代铸币技术的重要里程碑，其演变反映了冶金和手工业的进步，并为后世翻砂法奠定了基础。然后呢，它这个文字啊，是属于当时的这种精美的这种先秦这种文字风格的状态。我们再看哈，它这个斑驳的这个红斑和绿锈，也是和战国时期这一段时间，我们能够见到的，在这个山西、河南乃至我们陕西，就是渭南
这一块我们能够发现的一些战国时期的这种同类型布币的这个锈色状态也是完全一致的，而且您这一枚呢保存的非常完好。但是这个先秦钱币呢，它现在呢确实是比较冷门一点。基于以上的这些因素呢，我给您一个鉴定估值。鉴定估值也输入系统了，再来听一听市场团的分析。你好，我们说先秦钱币啊，它有2大特点。第一呢，就是说先秦时期的钱币啊，形制非常丰富。我们说秦汉以后的钱，我们印象中可能都是这种圆形方孔钱，但是先秦时期的钱币呢，它的这个形制就比较丰富了，有比如说布币，这个刀币，然后环钱，包括楚国还有金版、乙鼻钱，可以说是美的不拘一格具有非常高的这个审美价值。第二呢，它的存世量还是比较稀少的，因为距今的年代非常的久远，可以说是物以稀为贵。但是现在的这个市场上的这个价格呢，其实并不完全体现它的价值。市场表现呢也是不错的，但是跟你这个100万比还是有一些差距。我们2022年的北京永乐拍过一枚和您这个类似的，但是品相呢不如您这枚，拍了1万多块钱。那么基于此呢，我给您一个市场报价。它的报价是2万元。揭晓鉴定估值，2万元。揭晓文化负值，也是2万元，所以这才是它合理的市场价格区间。您现在什么感受呢？我感觉还是专家们的，水平好一点。感谢您的参与，还可以获得华山论剑为藏品颁发的珍品证书，恭喜您！有请。有请下一位持宝人登场。你好，你好，放在这儿吧。您怎么称呼呢？我叫刘平。刘女士您好。看一下您带来的藏品。今天我带这个瓶子呀，是我替我们家那位来问一下，想知道它是不是清代乾隆的？您是怎么得到的呢？这个呀，是我们家那位25年前呀挂那个潘家园，他那个腿不小心给人家碰倒了，就摔碎了。碰倒了，人家摊主说呀，这个是清代乾隆的，你给我碰坏了，你得买了。然后呢，我们家老头人呀特别老实，还跟人家摊主说，哎，不好意思人家呢管他要了1000。等他拿到家呢，我一想，哎，拿回一碎瓷瓶儿，我1个月就500工资，你花了1000，这不是碰瓷吗？哎，我这心里挺不高兴的。我先生说呀，我干脆给他修复好了得了。他呢就是胶粘了，结果呢粘完了以后，这缝隙越来越大，而且它因为这个胶特别厚，感觉把这个瓷片都顶开了。它现在这个裂缝这儿稍微有点错位。哎，对，我就跟他说呀，哎，你找专家看看去。这要是古董呢，你也就别瞎折腾了，越弄越坏。这要不是呢，你就省心了。他呢3番5次我说完以后呢，他也不好意思来，也没个结果。我说呀，那还是我来吧。那这件藏品先请您输入一个心理预期的价格，觉得是乾隆的，持宝人输入的是1万元。决定藏品价值的是它蕴含的历史文化和艺术内涵，请文化团带领我们一起长河谐真。
长河5000年，文明一脉传。今天你给我们大家带来了一个漂亮的、大气的，这么一个四方的扁平儿，也可以称为双耳尊。我们知道，在这个陶瓷上，装饰这个双耳或者是多耳啊，很丰富，各种各样的，而且呢，历史非常的悠久。咱们的先民啊，在制作陶器的时候，为了这个便于的这个携带啊、搬运啊。拿放啊，它就会在这个器物上呢捏塑很多的这种细啊，用来穿系使。然后呢，随着这个时代的这种演变和对美的追求呢，慢慢的就演变成在这个器物上呢装饰各式各样的耳朵，有这种环形的呀、桥形的，然后尤其是到了这个先秦两汉时期这个青铜器上和陶器上出现了很多很多的这种兽耳。不但是起到了一个很好的装饰作用，同时呢，也表达了这个先民呢对于这种动物的这种敬畏和崇拜。然后到了唐宋元明清这个时期的话呢，在这个陶瓷上就更加的这种丰富了。咱们来看咱们这件双耳尊是2个兽耳，又像大象又像这种鸠耳。到底是大象耳呢，还是这个鸠耳呢？我个人认为还是鸠耳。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我们大象有3大特点嘛，你至少得满足其一，要不然呢，你有一个长长的这么一个鼻子，要不然有2个大噗噗的大耳朵，要不然有2根长长的大象牙。咱们这个耳朵呢，都不符合这个3个特点之一，所以呢，我认为还是一个鸠耳。而且呢，这个鸠鸟，在这个古代是一个非常吉祥的一只鸟，它寓意着不噎之鸟就是说什么呀？这个人吃饭不噎。就也同时表达了一种长寿对老人的一种尊重，所以您这件器物呢，不管它真与假，都是一件非常好的陈设之器，表达了中华这种优良的这种尊老爱老的这么一个传统据此这种文化解读呢，我给您这件器物一个文化赋值。文化赋值已经输入系统了，请鉴定席来辨假识真，请您踏浪而行，有请。刚才这位常友说了，就想知道是真是假，那么我们先看看它的长相。首先说这个整体是冬青地儿，这个冬青我们知道是景德镇在明清时期仿龙泉窑青瓷的产物，有豆青、冬青、粉青。这个呢颜色比较鲜亮浅淡一点，应该是冬青，不是豆青。豆青比较多不仅地儿是冬青，而且还有摩亚的纹饰，上边下边还有回纹的边石。方才说这个耳朵，咱们文化专家说的很透了，我就不重复了。另外我们再看它的纹饰，这个开光里面呢青花釉里红，而且山水人物渔家乐纹饰，纹饰很好。乾隆时期这样的纹饰也比较多，但它到底是真品还是仿品呢？经我鉴定，真品。我个人的鉴定结论是乾隆冬青釉开光青花釉里红山水人物渔家乐双耳扁平。一，这个开光里面的青花发色，色深沉稳厚重，这是清早期康雍乾时期青花发色的特点。到了清中期和清晚期色微微偏灰，而且不是那么厚重，而是比较飘。第二个呢，它的纹饰的绘画技法，你看这水面没有？水面和地面的画法呢，都是用硬笔一笔一笔画出来的。这就是清早期康雍乾的绘画技法，它不是清中期、清晚期。这水面、地面怎么画呢？
是用涂抹成片儿涂抹的。第三个，我们看它的胎质硬朗细密，也有了一层微微的火石红，外加上我们说写诗功夫在诗外，收藏奥妙在灵感。什么灵感？包浆灿然，古旧感、守旧感、陈旧感明显，这在他身上都表现出来了，都能看得出来。一看，老的。现在我给一个鉴定估值。鉴定估值也输入系统了，再来听一听市场团的分析。常友你好，这是一只清中期乾隆时期的一只这种四方瓶。我们玩瓷器都知道，一方顶十元。第一，它器型上就占了一个优势；第二个，青花釉里红，因为它成色的要求比较高，所以说青花釉里红又是个高档品种。然后第三个，这个瓶子还有剔刻，这又是一个加分项。但是不符合现代人的审美的这种器物，市场对它的认可度还是相对比较低的。13年嘉德拍了一只瓶子，跟这个瓶子几乎一模一样，但是它那是全品，当时估价是12万到22万，但是是流拍的，说明说市场对这类器物相对而言不是特别认可。基于此，根据你这瓶子的品相还有它的保存状态，我给一个市场报价，它的报价是3万元。我还想说一下，就是如果你想自己收藏的话，可以做一个商业精修，这样的话美观度会更好一些，大概2000到3000块就 OK 了。谢谢。来揭晓鉴定估值，3万5千元。揭晓文化负值5万元，所以它合理的市场价格区间是3到5万元。现在心里什么感受呢？我觉得挺高兴的。哎，我们家那位还真不虚此行啊！这腿卖的还挺值钱的。而且它这个画片很漂亮，青花釉里红又是名品，还可以获得华山论剑为藏品颁发的珍品证书，恭喜您！有请。有请下一位持宝人登场。你好。你好。你怎么称呼呢？我叫张文亮。张先生您好。带来的是书画作品啊，因为我们这个展示台这个尺寸有限，我们通过大屏幕来共同欣赏一下。阎伯龙。阎伯龙的《盛世牡丹图》，这个是我自己起的名字。我们都说这个牡丹国色天香，雍容华贵，家里都喜欢挂一幅它啊，更显得富丽堂皇。您是怎么得到这幅画作的呢？当时呢，我跟一朋友去公园为了看牡丹花去那玩儿。这么时候呢，看见有几个在那儿搞直播的，他也是卖画。然后我一去看看，我说你这画很一般，不是特别好。然后呢，人家说你是行家，看不上这小画家的，您看不懂这个小画的，但是呢，我有这个好一点的，您过来看一下。然后我一看，哟，这是阎伯龙的画，也是京津画派的一个大名家啊，而且他画的画鸟很有名气。对对对，我一看这个画有一些工笔的意思，还有点那个水墨的那个风格，所以我他是兼工代写啊。对。那您这得花多少钱呢？当时他说一朵牡丹1万，还有加上树叶子，你加一块要卖给我5万块钱。按这么着数着卖啊？那您就买了呀？当时就有点冲动了，然后跟他划了划价，4万5我就买下来了。这算是冲动消费了。后来我就有点后悔了。那能退货吗？这不能啊，所以我拿现场让专家看看。那阎伯龙他的作品市场价格您了解吗？应该比我买的要高个1倍以上吧。对呀，捡这种大便宜，其实心里很虚啊。很虚，对。
就这件藏品，请您输入一个心理预期的价格，以万为单位。好的。藏友输入的是45000元，就是您买它的价格。对，是的。决定藏品价值的是它蕴含的历史文化和艺术内涵。请文化团带领我们一起长河谐真。长河5000年，文明一脉传。这位藏友带来的是一幅，阎伯龙风格的牡丹图。这个唐代的这个大诗人刘禹锡有一句诗叫"唯有牡丹真国色，花开时节动京城"。牡丹因其这个富丽典雅呀，所以也被誉为这个花中之王。诸多名家都有牡丹图存世。我们知道啊，这个中国的这个花鸟画呀，主要是分为2种，一种是这个写意花鸟，还有一种是工笔花鸟。这个写意花鸟呢，又分为这个大写意和这个小写意。这个大写意花鸟讲究的是以貌取神，然后这个小写意花鸟呢，是介于工笔花鸟和大写意花鸟之间的，兼工带写，讲究的是以形写神。民国时期，活跃在京津画坛的一个花鸟画家，有一个叫王云、王梦白的，他的花鸟风格呢是清新野逸，在当时的这个京津画坛有很高的声誉。王云、王梦白呢带了2个杰出的徒弟，都是他的入室弟子，一个就是阎伯龙，还有一个是王雪涛。阎伯龙的风格呢，跟王雪涛比呢，显得更公稳、更文雅一些。王雪涛呢，后来因为又师从了齐白石，所以他加入了很多重彩和重色，所以显得更纵横老辣明艳动人。这件作品刚才持宝人说叫盛世牡丹，其实这件作品呢，还可以取个名字叫做五色牡丹。这个五色呢，并不是仅仅指这张画只是用5种颜色来画，而是代表它这个颜色多彩绚丽之意。所以呢，这幅画也可以取名叫五色牡丹。这个五色牡丹历来呢都比较受人追捧所以基于以上的观点呢，我给你一个文化赋值。文化赋值已经输入系统了。请鉴定席来辨假识真，请您踏浪而行，有请。我们这位藏友张先生这个拿来一幅署名阎伯龙先生画的国色天香，也就是牡丹。这幅画呢，采用的工写结合的这种方式，是吧？我们再看这一层层叠加的牡丹叶子，是吧？颜色有深有浅。再看这4朵这牡丹的花朵，是吧？深浅不一，大小不一，方向姿态也是不一，这个都在怒放。这幅画呢，左上角还有作者的题款。梦中传影笔，花叶寄朝云，戊子，九秋，长白，阎伯龙。印章呢是伯龙书画，白文，长白布衣呢是朱文。还有一封闲章，叫笔夫花造还有伯龙50以后作。那么，到底这幅作品是不是作者本人真迹呢？经我鉴定，真迹。我的个人鉴定意见是，这是阎伯龙先生所做的牡丹图真迹。我说一下看真的理由吧，是吧？阎伯龙先生呢是以工笔画著称的，但是呢，随着后期的这个不断的这个改进，他也是由工见写这种2种方式同时并举的。所以呢，这幅画里的工写结合的画法，
完全符合作者本人的这个特征跟习惯。我们从这幅画的底部啊，看这个牡丹花的这个树干斑驳粗糙、曲折，是吧？画出这个苍老劲儿来啊。我们仅从这一段，我们就可以看出啊，这幅画是来自于真实生活中的牡丹写生过来的。另外呢，这幅画当中的这个书法题款也非常标准。所以说呢，这个综合以上这些优点呢、特点呢，我认为这是作者本人的真迹。根据这幅作品的解读呢，我给您一个鉴定估值。鉴定估值也输入系统了，再来听一听市场团的分析。阎伯龙先生是1898年出生，1955年去世啊，他活的年纪并不大，但是他生存这个历史时期呢，恰恰是20世纪上半叶，也就是我们说晚清民国以来，因为他到55年去世，也就是新中国成立以后6年他就去世了。在这一个历史期间呢，就是阎伯龙先生的艺术贡献就在于他的承前启后的这样一个历史贡献，所以说就奠定了阎伯龙先生在京津画派的重要地位。根据他的这个影响力啊，它的市场价格始终是很稳定的啊。我们看到2011年的3月啊，中国嘉德有一场拍卖，也是这样3平尺的一个瓷幅啊，它的拍卖成交价格是19.5万。然后2013年12月也是中国嘉德拍卖的，也是3平尺这样一个瓷幅的价格呢，是拍到了20.7万。基本上在市场行情好的状态下，阎伯龙先生的市场价格是在6到7万之间，是它一个很正常的价格啊。这2年行情有一些影响啊，大致的价格应该是在4万左右，4到5万之间这样一个样子。根据这件作品的题材啊、保存状态啊，我给你一个目前的市场的报价。它的报价是11万。揭晓鉴定估值10万元。揭晓文化负值9万元，所以它合理的市场价格区间是9到11万呐，捡了一个大漏。捡了一大漏，对。现在心情怎么样呢？心情非常好，这个定心丸吃上了。真的是花开富贵，还可以获得华山论教育藏品颁发的珍品证书，恭喜您！谢谢谢谢。有请。有请下一位持宝人登场。你好，你怎么称呼呢？大家好，我叫何勇。何先生您好，看一下您带来的藏品。我这个是一个新朝的一个契刀500币。哇，新朝就是我们说王莽新政的时期，这是一个大钱。这样的契刀500，您是怎么得到的呢？这个大约是在1年前吧，在一个那个钱币的交流会上，结果有一个摊儿呢，写着大甩卖。我心想这回可能有漏要捡哈，我就看见这个钱币了，我就看它这个无论是它这个包浆还是皮壳都挺好的，我就跟那老板就聊了聊，然后他说呢，他不想干这行了，所以呢就想便宜点呢把这个手里的货尽快给出了，然后我就跟他砍了半天价，最后呢是5000块钱入手的，当时是要价是1万。哎呦，如果要是真品，这可太高兴了，这可是捡了个大漏。对，但是呢，前些日子呢，天津有一个这个交流会，结果我在这会上又看见这个哥们儿了，在那儿摆同样的摊儿，还是同样的甩卖。对，然后而且呢，我又看到和我这个同款的这个钱币了，然后呢，我就问他呀，我说哥们儿，你这个大甩卖还没卖完呢？他说我这货呀有点多，我得一点一点卖。他说您呢，老客户了，如果说您要买的话，我给您继续打折。哎呦，这次打几折？反正比上回还要便宜，我心里头就有点含糊了。
就越琢磨也不对劲儿。所以今天啊，我就赶紧拿到咱们这儿来了，请大家给看一看，给专家长长眼。这件藏品啊，结合它的这个器刀的这个形制啊，请您输入一个心理预期的价格，以万为单位，最小单位是0.1万，是1000块钱。藏友输入的是25000元。我觉得应该这是符合市场价吧，应该值这个价。决定藏品价值的是它蕴含的历史文化和艺术内涵。请文化团带领我们一起长河谐真。长河5000里，闻名一脉传。这个器刀500呢，它是王莽并没有篡权之前进行改革的一次货币，就是公元7年，还是假皇帝、摄皇帝时期的。它是用以小博大，当时发行了2种货币，一个是叫金错刀，叫1刀平5000，镶了一点点金，值5000个5铢钱；第二个就是器刀500，一个器刀50027克，值500个5铢钱，是不是变相的掠夺？对吧？那他还不是皇帝呢，那人家不反对吗？大家都反对啊。所以他很难投放出去，所以这种高额货币就短短的不到1年就遭到了抵制，它就很快就结束了。为什么叫契刀呢？它是因为契约的方式来和民间的货币进行兑换，5铢钱兑换，实际上这就是一个不守成规的契约，背信弃义的契约。这个王莽进行货币改革，我们都老给他讲，他是复周礼，复井田。周礼在哪里？西周时期周礼的货币制度没有成型，春秋时期分崩离析的周王室，他已经控制不了各国，所以各国都有刀币、布币、元钱等等，这是各国的货币体系。所以所谓的周景王铸大钱、单齐的子母相权等等，都是后人附会的。所以王莽这个东西到底它的根在哪里？实际上这个铸币王莽是有所想法的，他的设计团队还是有所想法的。实际上就是天地人，天圆地方指的上边，底下是人。中华民族的传统文化里边，天地人一直贯穿于我们民族的发展史，所以王莽应该是用这个钱币代表他的主流思想，天地人，发行了这样比较出色的大额像钥匙链的货币。你在所谓周代的货币或者是战国春秋战哪有这种造型？我们现在像个钥匙链一样。鉴于王莽货币是一个中国历史上5大的造币师之首，又造出这么精美的货币，又有这么好的货币文化意味在里边，我给你一个文化赋值。文化赋值已经输入系统了，请鉴定袭来辨假识真，请您踏浪而行，有请。这位藏友啊，刚才谈到了一个很关键的词儿——捡漏。现在哈，就是包括咱们电视机前的朋友们，可能就总是被一些影视剧，还有一些就是行业里头，我们聊天的时候就呀那个谁又捡一大漏。这个捡漏哈，就是在行业内就跟中彩票一样的，是一种真实发生的，但是是很偶然的现象。就是这枚去到500呢，是现在呢，就是可以说每一个钱币收藏爱好者，他都逃不过的一个劫。就是但凡你是一个古钱币收藏爱好者，你要系统的收藏钱币的时候，到了王莽这一块儿，那你不能说我把王莽的整套的都收全了，那是一个更大的梦想。那就1刀平5000没有的话，那退而求其次，就是7刀500，相对价格还是比较低的。您这一枚呢，我刚才看了一下哈，就是老旧感还是有的，就是它呢整体
就是有那种岁月的那种沧桑和传世的这种状态。整体的这个包浆呢，还有一定的年头。然后呢，这个文字风格呢，也大概符合新莽时期这个造型。但是现在呢，因为比较火啊，这个钱儿呢，其实它从90年代就仿的就很多，而且呢，当时的仿制水平就比较高。那您这枚呢，到底是真是假呢？经我鉴定。这里是千年帝都，气势恢宏，大气磅礴。这里是大国心脏，兼容并蓄，海纳百川。世界级的文化遗产，国际化的现代都市，极具特色的地方文化在这和谐共存。层层叠叠的文化元素沉淀在辉煌绵长的岁月中，使得这座城大气醇和而又不失闲适清雅。这里是北京。通知：华山论剑2025全国巡回海选鉴宝活动第11站即将开启，时间：2025年7月5日9点到16点，地点：北京市朝阳区华为南路6号天涯古玩城。华山论剑专家团现场坐镇，面对面为您辨假识真。只要您的藏品具有代表性，即可登上华山论剑的舞台。只要您的藏品被鉴定为真品，还有机会参与华山在线中华大连拍。垂询热线02989312913，详情亦可扫描屏幕下方2维码，关注华山论剑公众号或小程序。经我鉴定。仿品，我的个人鉴定意见，这是一件当厂团的分析。你好，我们说啊，这种契刀500钱啊，其实呢，它有几大特点，规定了它的市场表现。那么第一呢，就是它的存世量还是比较稀少的，因为我们知道这个钱呢，其实它的铸造时间也就是2年时间。同时呢，它的属性又是一种虚值的大钱，所以当时的铸造量啊就不是很多。所以呢，整体来说啊，存世量还是比较少的。第二呢，就是说它的历史文化价值比较高。我们说这个是王莽时期的一个特殊产物，见证了当时的一个经济社会的一个变革，对于研究西汉末期的经济、历史文化啊，有着非常重要的意义。那么第三呢，就是它的这个设计啊比较巧妙，艺术性很强。我们说它把这个圆形方孔钱和刀币巧妙地结合在一起，这个在中国的钱币史上啊还是独树一帜的，除了这个一刀平5000就是它了。那么如果您这枚是真品的话，应该也是价值不菲的。我们2024年的北京保利就拍了一枚契刀500的真品，拍了1万多。那么介于此，我给您一个市场报价。它的报价是
是仿品，没有给出报价。再来揭晓文化副值，也认为是仿品。三方的意见是一致的。我那个有思想准备，但是不想是这个结果。很遗憾，也只能是这样了。感谢您的参与，有请。有请本场的最后一位持宝人登场。你好，请放在这儿吧。你怎么称呼呢？可以叫我楚楚。啊，楚楚姑娘你好，看一下您带来的藏品吧。这一块玉啊，对，它是镇尺。镇尺。对，它上面雕刻的这是一个小的，我也看不出，因为它又像乌龟又像蛇的。背上雕的是龟甲，下面是光速无纹的，一个字儿也没有。是，觉得它是什么年代的呢？这个我也不知道。那是怎么得到这样一个藏品的呢？这是我爷爷的东西，传给你了。对，因为我最近想学这个毛笔字嘛，我想置办一套文房四宝，然后就是说这个差生文居多嘛，我就找我爷爷要。我爷爷他是练习毛笔字多年，他有很多宝贝，然后那天就给了我一个这个，然后他说这个是古董，也让我也吸收点文人的气质。但它长得比较奇特，又像乌龟又像蛇。你说它是蛇吧，但还有个龟壳，所以我就问我爷爷，他也说不出来。所以我今天想来问一问。今天我们先把这个藏品认真的了解清楚，请你输入一个心理预期的价格。心理预期的价格，藏友输入的是66000元。因为我比较喜欢这个数字，它很吉利。然后就是我在网上查了一下，这个清代玉镇尺长方条的市场价在4到5万。我觉得我这个长得这么奇怪，我觉得它价格能高一点。那决定藏品价格的是它蕴含的历史文化和艺术内涵。请文化团带领我们一起长河谐真。长河5000年，文明一脉传。藏友您好，您今天带来的这件器物的造型，您感觉到叫不上来它的名称。对，那么我们看看它的这个长相，它身上呢是龟背的形状，但是它的头呢是龙头。那么我们就可以说它是赑屃，它应该说是跟这个龙的家族是一脉相承的，它是龙的第6个儿子。他身体特别厚重啊，善驮重物，他肩负着重任，象征着什么？力量跟责任。所以说赑屃看到的平常啊，应该是很多的，包括我们在这个宫殿呐、寺庙啊，还有一些这个陵墓当中的这种底座上，大多都是呈现出他的形象。这个刚才您说镇纸，其实早期的镇纸呢是没有固定形状的。我们一般到明清的时期呢，大多都是条形或者是长方形比较多一些。我们这件呢，看它的这种造型呢，相对的可能会古朴一些。这个玉质呢，应该是以青玉为主。基于以上的这些个因素，我给您一个文化副值。文化副值已经输入系统了，请鉴定席来辨假识真，请您踏浪而行，有请。刚才施老师说了，这叫赑屃，然后就是咱民间叫的什么叫王八驮石碑，有这一说法吧？你看那墓葬寺庙里都有。这个赑屃的这个叫法呢，成型于元明之际，并不是一开始就有的，它经过了3个阶段。早期叫龟夫，
啊，它是始建于南北朝时期，或者学术上认为可能更稍早一点。它是以龟的形象出现的。那么到了唐宋的时期呢，逐渐变成了一个过渡期。你看那个正定的开元寺有一个现在最大的一个碧玺，啊，是个石头的。那个碧玺呢，基本上还是一个龟的造型，只不过长出了2颗虎牙，它是一个过渡期。到了北宋的时候，北宋崇宁2年，李介啊受命编修一个建筑制度的书，叫《营造法式》，里面就写了说：“造碧玺鳌坐碑之制，其首为碧玺盘龙，就是它的头是碧玺盘龙，下施凹座于土衬之外，它的下面是个龟身。”就是说，碧玺这个东西在宋代的时候还是2个东西，并不是一个东西。上面啊，这个碧玺指的是盘龙，下面呢是个鳌身啊，凑在一起才形成了这个。到了元明时期，就开始改变了啊，它已经开始进一步龙化了，而且有了这个龙生九子啊，碧玺是老六的这个说法。它的造型呢，比如我们看到这个太和殿前面那个铜的碧玺，那就是一个感觉就是一个龙，脖子伸得非常的长啊，然后呢看起来非常的威武，感觉就是一个龙团在那儿，身上盖了一个龟壳，那个龟壳而且是高高的龙旗。我们再看这个玉陵啊，清东陵玉陵乾隆皇帝的那个大碑，那个碑前面的那个碧玺是呲出了成排的牙。您这件风格它是什么时候的？宋代的，也就是说它跟明清没关系。这个造型是属于一个过渡期。你看它的龙的脖子还缩在里面，整体是一个非常矮的龟形。第二，我再说它的风格，它的风格是写意。它这个写意方式呢，你看我们宋代有一个很著名的叫龟游荷叶玉饰，也一个小龟在荷叶上趴着，跟这个风格是完全一样的。这个龟也是扁的，趴着，很写意，很自然。而且台北故宫有一件东西跟它是更像，台北故宫有一个盘龙壁，这个盘龙壁呢是首尾相连，这个龙头也是这样缩着，2个龙角也是这个姿势，甚至于鼻子都是歪的。你看它的鼻子是做歪的，那件的鼻子也跟它做的一模一样。第三呢，玉制，这个玉制是非常典型的青玉，它同款于台北故宫的龙凤纹玉璧。那么刚才我分析了一下呢，如果它对的话，它就是一个宋代的。那么它是真是假呢？经我鉴定，大世界古玩城3楼，华山论剑专家团现场坐镇，面对面为您辨假识真。只要您的藏品具有代表性，即可登上华山论剑的舞台。只要您的藏品被鉴定为真品，还有机会参与华山在线中华大连拍。垂询热线02989312913，详情亦可扫描屏幕下方2维码，关注华山论剑公众号或小程序。经我鉴定，真品。我的个人鉴定结论，这是一件宋代青玉碧玺阵。那它怎么真呢？我们看一些刚才我拍的细节。那么首先我们来看它的驼弓，这种细小细碎单一的驼弓是明显的不同于元代风格的深刀重刻，也不同于明代粗大明的这种长驼线啊。这种细小的驼就是5代时期和宋代最兴盛的，而且它同款于南唐的头龙玉璧。
南唐的头龙玉璧上面有很多的文字，每个文字都是用这种单音这么大小完全相同的这种驼拼接出来的。我们放大以后看底槽，底槽是磨砂状啊，这个是标准的古代的驼cung，沙子是活动态的，是游离态的。那么再看这一张更清晰一点，这件的光气呢非常的明显啊，老化的光气非常明显。虽然早年出土，后来又传世，但是它的皮壳是非常的厚重啊，一层宝光状态。第三呢，我再来说它的这个沁色，黑色的已经萎缩进去的被称为唐烂斑，这个是古人总结出来的，就是玉器啊长期入土以后发生了一种化学和物理的反应，玉器里面比较活跃的钙和镁先跑出去了，然后外面土壤里或者周围的包裹物进行了填充，久而久之呢，跑得多填得少，慢慢的就形成了坑。这种坑为什么叫唐烂斑呢？是因为古人认为唐代玉这个年份才会出现这种唐烂斑，明清玉往往很少出现，或者是仅限于很小的丁金沁。那再看呢，刚才我拍的细节，这就是啊钙和镁吐出去了，周围的包裹物往里一旦长时间的浸入，那么这个玉呢慢慢的开始收缩，收缩成了一个大坑。再看到那个大坑呢，它是萎缩，是压着弓痕的啊，就是说它不是原来的这个原材料是有坑的，这个呢是先有的弓痕，我先做好了它的弓痕，在入土的时候它开始萎缩，萎缩出来的状态是压在弓痕之上的，所以它的年份有1000年左右。那么镇的价格是非常昂贵的，这件东西我相信它也没有参照物。现在宋代的啊玉狗和童子的起步价基本上都是在20万往上，我呢没法参考，我只给一个宋代玉器的一个基本价格，我给一个鉴定估值。鉴定估值也输入系统了，再来听一听市场团的分析。常友你好，您带来这件青玉的碧玺玉镇，由于宋玉的存世量的原因太稀少了，然后呢出土的一些实物器也比较少，所以呢没有办法就是来参考。包括市场在拍卖市场上也没有就是标准器拍卖过。所以呢，藏友们收藏当中呢，对这类器物的话呢，争议性是非常大的。我们给它的议价的话呢，都是按照它的工艺风格，还有它的用料是否考究，然后给它进行议价的。然后根据2011年纽约佳士得拍了一件清代的碧玺的一个鼻烟壶，它的成交价是15万多。您这件呢，它的驼线呢，它的风格，它肯定是早于清代，所以呢，我给您一个符合市场行情，一个价格吧。它的报价是18万，揭晓鉴定估值20万，揭晓文化负值15万，所以它合理的市场价格区间是15到20万。真没想到啊，我以为只有6万还就不错了，这么多。回去之后还可以拿到我们华山论鉴为藏品颁发的珍品证书，恭喜你！有请。节目进行到这里，本场的所有藏品已经全部鉴定完毕了。再次感谢各位的精彩分享，谢谢。感谢北京天涯古玩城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长眼收藏江湖，论剑华山之巅。下周同一时间我们再见。